我个人觉得三星的 AI 非常好玩，相信你们来试看一下。所以我们先点开媒体浏览器，然后呢拍摄了一张照片，拍完之后呢就点中间下方像是星星形状的东西，把它圈起来，点选橡皮擦，接着按生成，然后看到没？惊讶吧？刚刚是遮住的，是的，所以可怕吧？另外一个按生成之后呢，涂鸦转图像。举例，我们画一艘小船，然后一样按生成，看到没？那艘手绘的小船就变成是一艘电脑绘的图样了，厉害吧？太扯了吧！这就是 AI 令人害怕的地方。我现在再try另外一个小 people 给大家，我去按一下 Google Play 商店 ，download 一个叫做 Good Luck 的应用程式软体，开启了之后呢，去下载一个 Home App 的应用程式，开启之后点选一个叫做 Home Screen 的应用程式，然后下面呢有一个叫做 DIY Home Screen， 把它打开，回到主页后，长按荧幕右上角出现一个 DIY 字眼。点它一下就开始可以 DIY 了，然后呢，你就可以去让你的这些 icon 键去做不同的变化，可以依照你的封面主题去做客制化。如果你想恶搞朋友，也可以这样做。下次再带给大家更多的小 people 咯。